另外一边为着要因应美国关税的新制，总统赖清德今仔日和行政团队去到基隆参加产业座谈。针对在野党在开刀诉求建独裁，赖清德表示讲会当亲像安尼来集会，就证明讲台湾是一个民主国家。那准讲要来建独裁，就应当爱去到北京的天安门。因应美国关税新制，总统赖清德日来下昼，率领行政团队到基隆、大埔仑分区甲业者座谈，对于同一个时间登场的由反对强政独裁游行集会，赖清德回应，这证明台湾是民主的国家，提醒主办者照顾集会民众的健康，发声袂当反对无反共。台湾朝野政党都是中国渗透的对象，因此不是只有绿共，也有蓝共、白共要。战独裁，确实的地方应该要去天安门，北京天安门，至少到中国去。赖清德强调，敢要求独裁者放弃武力攻台，才是真正的建独裁。另外，不时连锁案摊烧，包括南洋、北市东部主委黄如英有等人放羁押，为数第六开刀调查会。赖清德表示，民主就是法治，无分政党，无分什么人，只要犯法，拢爱支持司法单位依法监办。不可以因为自己的政党里面有人涉及不法，司法单位侦办。不仅仅不思反省检讨，反而炮打司法，将司法案件政治化，这对民主的伤害何其大！赖清德话声台湾伫关键时刻，在野执政党爱共同合作，民进党团点名参与集会，若被立委袂当带头违法。很多的蓝白立委都一起上凯道，但是他们居然是另类的司法互助，你挺我贪腐，我挺你伪造。我想，这都是违反了国家法治的基本底线。大罢免第二阶段联署陆续进入截止时间，吴思瑶指出，别哪位公民团体拢有强势集中送件时间，以便进入3届的投票日程安排。公司新闻采访报道。